AI 泡沫爆破要在哪一年才爆破呢？OpenAI 的运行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新，这个 channel 是关于美股跟研学的。如果你有兴趣呢，可以订阅。如果你想知道 update 的美股资讯呢，可以订阅我的 Patreon。那我的新书《美股 Crystal 通信》2026年呢已经出版了，如果你想拿到了装 Patreon 那就可以了。那今天是2025年11月23号。那刚刚看到某个 KOL 了，说2026年呢是 AI 泡沫爆破的一年。虽然呢，我之前说过2026年呢是很大机会熊市，因为 M7 里面有几个大股呢都有破产讯号。但是我想说明呢，AI 泡沫爆破在哪一年呢？那今天看几个重要人物的八字，包括 NVIDIA 的 Jensen、OpenAI 的 Sam Altman。其實他們兩個人都有共同點，他們都是金入主。Sam 真的是非常厲害的人物，因為連 Microsoft、NVIDIA 都是他背後的金主。那 Jensen 呢，在2026年呢，只能說是財運結束，但是不至要破大財。OpenAI 的 Sam 呢，明年2026年的丙午年呢，除了工作上可能很大壓力以外呢，其實也有工作名聲，也不至要說要破大財。那如果他真的要破財的時候呢，或者是 NVIDIA 的 Jensen 要破財的時候呢，相信應該要等到2028年下半年開始了。